爽脆黄瓜皮下粥，这个就是黄瓜皮的清香清香。这个黄瓜皮它是属于微辣，香辣口味，不含糖。一瓶是这样的，这个黄瓜皮有的就长，有的就短一些些，这就属于正常的。这个黄瓜皮不管拿来下粥、吃米饭、吃馒头、吃饼、吃面条都行。拜拜。开饭了，香辣木瓜丝，红薯尖尖，还有个红烧炒鱼块。
吃饭了，姐妹们，决定吃这个凉拌教头。现在正是凉拌，这是窝揪菜啊，这个本来就是可以生吃的啊。没得粉，我发抖，不是手发抖，是饿的发抖。拿走。来吃一点蕨菜，搞一块肉给我好不好？凉拌蕨菜，这蕨菜好爽。出去出去啊，有点冷。完了，都辣。那个笋子好吃啊。笋子还有小绿的给杨梅吃，免得你们说我你们抢着饭吃。不是，姐妹是因为姐妹的感情很好。你看炸的非常干净，那你说。大家有点感冒了。
回来我娘家真的把碗带来了，就是从我家里带来的。这叫一饭碗。吃饭是我的工作。